回到新闻现场来关心国中生割颈案掀起死刑存废的争议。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始终没有表态，还意有所指的说反废死是中国介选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今天大酸赖清德，如果开车开不好也是中国介选，头发整不整齐也是中国介选，萧美琴咳嗽可能也是中国介选。而台北市长蒋万安也直言，反废死跟介选根本没有根据。全神贯注投篮得分，台北市长蒋万安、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合体立委候选人球场上切磋球技，另类辅选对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没对废死表态，反只有特地脸书将废死跟中国介选连结，朱立伦大酸民进党选举似乎只剩这招。我看他如果开车开不好也是中国介选，他的头发不是很整齐也是中国介选，萧美琴咳嗽可能也是中国介选。民进党每一次要选举就喜欢用各种意识形态来操控选举。蓝营话讲的酸溜溜，国三生割颈案是否废死引发社会重视，也成选举表态议题。10月底公开挺社民党立委候选人苗博雅的永康商圈理事长公开声明，列出国中生割喉案、台南双警遇袭以及台北市议员王心怡亲姐姐命案，坚决反对废死，公开支持铁汉总统候选人，立场跟曾任废死联盟法务主任的苗博雅明显不同，也引发热议。随着选战进入倒数，重大校安危机引发的死刑存废争议是否延烧，蓝绿持续紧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